你怎么又飞啊？什么时候回来？那还可以，还能赶上爷爷请苏姨吃饭。祝你拍摄顺利，拜拜。我买了你爱吃的红丝绒。谢谢。马上揭晓谜底了。喂，蒋秘书。李总，董事长的。安排入殓。时间把岁月追赶，烧得这么厉害啊！放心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爷爷会一直在你身边的。来，爷爷教你，男孩子要学会自己打领带。爷爷，爷爷，这是我亲手画的，我最爱的爷爷生日快乐。男孩子怎么能动不动就哭呢？李氏的继承人可不能丢人。别哭了，把背挺直。爷爷，我会努力成为你期待的样子。握紧我不放的固执感受都落空，你无心一句话就让情绪全翻涌，少说一点安慰的多，一点好受爱爱的都别说出口。
有什么话想说别憋着，难受可以和我说。才发现，有些人等你失去之后，换个角度看，就都变了。原来你恨的那些，其实是你爱的。我还记得小时候，我送了爷爷一幅画，原来他一直放在床头的柜子里。他在用他的方式来爱我。我想念爷爷了。其实，不管爷爷在哪里，只要我们心里有他，他就一直陪在我们的身边。依依，我申请停职了，解放了，是我自己决定的。好吧，那孩子的事儿呢？郑和怎么说？我还没有告诉他。夏夕阳，你怎么还没？现在觉得吧，他还不够成熟，自己还是个小孩，现在在医院做管理，很多东西都要重新学。突然当爸爸了，我怕他适应不过来。洋洋，你这副样子，我都快不认识了。我真的不想再看你一直犹豫不决，一直小心翼翼的替他考虑了。没有，还说没有。我以前认识的夏夕阳，干脆利落，有话直说。现在他去哪儿了？依依，我懂你说的。你让我好好想想。爷爷的事情，我知道你也很难过。事情发生的太突然。爷爷，你要好好的。你也是，好好的。我知道。那你赶紧回去吧。那我走了。嗯。不许送。没事儿，坐下啊。爷爷的追悼会，感谢各位的帮忙。关于爷爷的去世，高木有江秘书和郑和做不在场证人。保险柜是空的，监控是坏的，根本就不相信爷爷的死是个意外。医院什么结论？确实是因为心梗发作，还有摔倒导致的失血。换一家医院，也是一样的结果。保险柜里面放着的，一定是高木的把柄。高木失去林子不远了，我们要比任何时候都冷静，办法总会有的。
我愿意下牢。我也是。还有我。哦，对了，我之前去挪威拜访了一位李牧研究所的前员工，他在移民的时候带走了一些资料，最近才找到寄给我。这上面专业性词汇太多了，想带你看一看。原来你之前离开是因为这个。交给我吧，我这边也可以帮忙的。你在就是帮我。从今天起，除了在座的各位，我们谁也不要相信。为了躲我，连工作都辞了，有必要吗？我只是疲了而已。只是对工作疲了吗？不只是对工作。我们如果一直这样，疲的不止你一个。是啊，所以。我把这个还给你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戒指不是玩具，承诺不是过家家。我没有闹脾气，也没有任性，我就是觉得该结束了。哪怕我还是很喜欢你。你真的想要分开吗？真的想好了？那以后我们就是陌生人了。我不算是特别，也许是一种可。下雨了，你快走吧。你先走。你先走。你先走。都分手了，你还管我干嘛？快走啊！下这么大雨，我就先回去了。等一下，我听说那个下雨天分手不太好。我好像也听说过，那要不然就改天吧。好啊，那我们就另选一天吧，今天先不分了。好，那我们回家吧。阿姨，我自己来，来。嗯。哎，好好好。哎。地毯一会儿就到，还有防滑垫。一个人生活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啊。要不实在不行，搬我那儿住吧，反正我那二楼还空着很多房间。哎，你看，这药膏贴上啊，就舒服多了。热乎乎的。那这边还疼吗？嗯，不疼了，不疼了。这个是年纪老了上岁数，也是难免的嘛。过几年啊，我就去养老院了。
不许再提养老院，我给您养老。张伯，我约了人，您平时想吃什么尽管买，千万不要省着。那我先走了。李总好，李总好，李总好，李总好。大家早，李董，你应该坐正位。我的股权现在都在期权池里，李氏最大的股东是我的爷爷，坐在这儿比较合适。今天的会，那怎么了？是怎么了？这是怎么来的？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您坐那儿不合适吧？就算李总释放了自己的股权，老董事长那部分早晚也是他的，最大的股东还是李总。应该是高董。哎，这高董，高董他怎么回事？对呀，这怎么？感谢我的父亲李耀辉对我的信任，感谢他把股份都留给了我。林资最近收购了市面上所有的李氏散股，还有我亲爱的侄子的慷慨。目前李氏持股最多的是我。哎，这他怎么那么多股份？那李总呢？我决定设立心脏医学专项慈善基金，以告慰先父的在天之灵。高董，恭喜你了，希望林资的贷款不要拖累我们大家的后腿。继续，马上把那些新品下架，撤出李氏，你亏空的我来处理。撤出？我凭自己本事得到的，为什么要撤出？你知道为什么我们李氏从来不插手那些平价市场吗？是为了我。但是如果你再碰那些不该碰的东西，我绝对可以让你一无所有。你别忘了，你所做的东西，你别以为没有痕迹。爸，我错了，我知道，这些年你给了我很多东西，是我自己太贪了，是我自己太蠢了。爸，爸，我错了，爸，爸，爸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就当是为了我妈。别提你妈，都是陷阱，都是错误。你妈把你生了之后，才让我知道的，还逼着我离婚。错误。你说我的出生是个错误，你说我的出生是个错误，是的，都是错误。你走吧。你以为你不还给我，
我就没有辈分了吗？哼，有辈分也会放在保险柜里，一切掌握在自己手里才是你。你这个不孝子，你这个不孝子，你时间把岁月追赶一场梦，从前变得行色匆匆，都还在向前走，彼此却没有了肩并着肩的温柔。也不是所有联络都失落，不约而同，言不由衷，只能做彼此的观众。散场的拥抱有始无终，握紧我不放的固执感说都落空，你无心一句话就让情绪全翻涌，少说一点安慰的多，一点好受爱爱的都别说出口，只怪我不懂得怎么唱这首情歌，只怪我不懂得怎么祝福你快乐，距离让合照褪了色，心还在炙热，四季变换了，遇见心跳还有几个，只怪我不懂得太爱却失去资格，只怪我不懂得距离像一条银河，在环游的列车你卸下了壳，只留下